Sarah，一位美丽的艺术家，和 Alex，一位充满热情的音乐家，吸引到了彼此。如果您对动画创作没有深入的了解，但想要创作像这样的动画影片，那么在这个人工智慧时代，这是否可能呢？事实上，一切皆有可能。借助 AI 的帮助，您可以在短短10分钟内创作出这种类型的动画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们将向您展示如何实现这一目标。我要向您展示使用人工智慧逐步创建 3D 动画爱情故事的过程，所以不再拖延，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一个引人入胜的爱情故事来制作视频，而编写故事时，我将请教我们亲爱的蔡克的帮助。在与蔡克对话后，只需输入您的提示，确保提示包含有关故事的详细信息。例如，我给出的提示是：给我一个简短的爱情故事，其中包含一些情感、悲伤、心碎和一个幸福的结局。好的，在输入提示后，点击回车键，您的故事将会伴随着视觉建议一同生成。我们将根据这些视觉效果或图像建议来生成图像。我将使用一个名为 Leonardo AI 的免费文本生成图像工具。在进入 Leonardo AI 后，您需要选择一个特色模型。由于我们正在创建一个 3D 动画视频，所以我将选择 3D 动画风格作为我的特色模型。选择模型后，点击使用此模型生成。现在，如果您想要创建一个用于 YouTube 的视频，则选择16:9的画面比例；如果要创建一个用于社交媒体的视频，则选择1:1的比例。好的，现在我们需要输入我们的提示。我们将使用蔡克的图像建议作为我们的提示，所以返回到蔡克并复制它，将第一个图像建议复制并粘贴到 Leonardo 的提示框中。输入提示后，点击生成按钮，我们的第一张图片已经生成。现在，以同样的方式将所有蔡克建议的场景生成图像，然后将它们下载到您的设备上。好的，我们的图像已经生成。在下一步中，我们将生成与故事相配的音频。我将使用剪映，在进入剪映之后，先到文本，拉默认文本到编辑栏位，贴上文章，到朗读这边选个声音，点下方的开始朗读。之后按导出音频导出，用这个方法做出刚才文章所有音频。现在，我们将使用 Pixlabs 生成我们的动画。这是一个免费的图像转视频工具。在访问他们的网站后，点击加入 Beta， 您将需要一个 Discord 账户来使用 Pixlabs 生成视频。好的，点击接受邀请。现在，您将看到他们生成视频的规则和条款。我们需要加入 Pipes 的其中一个旁白频道。在加入生成器频道之后，转到讯息框。在讯息框中，您需要输入 Create， 然后点击再加一个。现在，您需要上传由 Leonardo 生成的其中一张图像。上传图像后，转到提示框，只需输入 Love Story 作为提示，然后点击回车键。在完成这个过程之后，请将所有视频下载到您的设备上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所有的视频和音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下一步是编辑它们，创建完整的动画视频。您可以使用任何种类的视频编辑工具，我将使用剪映，因为它是免费的，而且也有线上版本可用。在进入剪映之后，将所有视频片段和音频导入编辑器中，然后选择音频文件并插入。然后将它插入时间轴，接着插入第一个视频。现在，您需要减慢视频片段的速度与音频调整，根据需要自定义速度。然后以这种方式添加所有视频片段，并调整其大小。您可以添加过渡效果和特效，使视频更加令人惊艳。好的，在完成编辑后，导出视频。好的，我们的最终视频已经准备好了。让我们享受这个视频。在一个小镇的咖啡馆，一对陌生人偶然相遇。Sarah，一位美丽的艺术家，和 Alex，一位充满热情的音乐家，他们迅速相爱，度过了甜蜜的时光，互相启发，并一起创造出美丽的艺术和音乐。然而，生活并不总是如此容易，他们开始面临挑战，因为事业压力、距离和其他考验逐渐侵蚀他们的关系。最终，他们经历了一段痛苦的分手，心碎似乎无法避免。在分手后 ，Sarah 和 Alex 都感到空虚和失落，但他们始终保持住。数年后 ，Sarah 再次走进那家咖啡馆，不料竟然在那里再次遇到了 Alex。他们的眼神交汇，爱情的火花重新点燃。经过多年的成长和经验，他们更加成熟，更能够应对生活中的挑战。最终 ，Sarah 和 Alex 再次走在一起，决定重新开始。他们学到了如何更好地支持彼此，如何拥抱生活的困难，并且更加珍惜他们所拥有的爱情。他们的爱情故事告诉我们，即使经历了悲伤和心碎，幸福的结局仍然可能存在，只要我们勇敢地追求它。希望这对你有所帮助，并订阅我们的频道以获得更多像这样的精彩教程。非常感谢您的观看，下次再见，祝您创作愉快。